春已到十五，十五月儿高，那春风摆动，洋洋洋柳梢。三月桃花开，情人捎书来，捎书书呆星星，要一个荷包袋。一袖一只船，船上唱着帆，里面的意思，情郎你去猜。二袖鸳鸯鸟，栖息在河边，你依依我靠靠，永远不分开。郎是年轻汉，美如花初开，收到这荷包蛋，郎你要早回。